慢慢的去使用它，因为 Justice 去守到它，这球高调给戴维斯，空中接力。林世杰再交给外围的田磊是一个机会，田磊决定杀进去，爆破篮筐 ，Thank you very much。这一冠不止灌出了士气，可能浇熄了中国队反扑的基业。罚球没进，再拿回来。邱奇，陈兴安切进来。Unbelievable！ 还是塞给了 Quincy Davis， 后面跟进。哇！球来看一下，安仔飞身的 slam dunk， 信安飞人升空，中华队的新未来，管你是站着挡、坐着挡、躺着挡，干脆通通不要挡。来好，变起来就往里面钻，伸出。直接去做到一个接球，这个球直接高掉，啊！哇！完美配合，田磊第一时间灌进，这个球令人意想不到，阿里因为，哇！漂亮的战术，漂亮的战术。